肉粽。那今天又到应该算1个月一次的赛道日，只是上个月就是天气不好嘛，所以我去的那个赛车场就变成湖了，所以上个月就没去赛车场。然后所以今天还蛮开心，终于可以骑车了。对，那就开始准备一下，然后要出发了啊。那基本上东西呢，昨天已经都装上车了，大部分对，就剩油桶、冰桶这些还没有。那澳洲现在是算秋天，所以对，现在是5点半嘛，所以秋天，所以还没有完全天亮。看到就今天只有我一台车，对，其他几个朋友有一个买了新拖车，所以就自己载去。然后另外2个本来就有拖车的自己去，然后其他原本平常会跟我一起去的呢，各式各样的奇怪的原因，所以这次都没跟上。那没关系，反正实际上一个人载，一个人去也还不错啦，就是省事省力，不用去想那些不用去管人家无为的样子。对，那我们就准备出发吧。下完车了，对，然后把自己的休息区稍微整理了一下，对，大概就1个人嘛。虽然朋友等一下会到，然后有留位置给他们，可是就自己大概用这样子的位置，然后接下来就是去报到。对，他报到需要带就是很简单嘛，就驾照，然后还有他这个 racer license。通常都可以用他的手机 app 先 sign on， 然后再给柜台看。Yeah, company sign on. Oh, you've done it? Amazing. So can I see photo ID and races license? So much easier when you can do it online quick, hey? Perfect, thank you. And you've got a photo package? Yeah, sure. Thank you. Yeah, it needs to pay 80. Perfect. Bring group. Yep.
Thank you。好，这样就报到完成。那因为他这边赛道日啊有提供，就是有拍照服务，所以可以要付钱的啦。对，然后所以就要填个单子，然后就是写你的资料跟车子的一些相关颜色啊、厂牌啊、车款啊这样子，让摄影师比较好分辨这样子。那他报到完之后会给你一个就是手环，就是手环贴纸。对，那就是算入场的时候可以让你辨认，说你有完成报到。那等一下的就是 induction， 它也会在上面做记号。虽然这边很多人都不去 induction， 然后所以没有那个做记号，不过它这边好像比较宽啊，所以就没有记号的，他也没特别检查，一样会就可以下场这样子。只是 induction 实际上蛮重要的，对，因为 induction 会告诉你说赛道状况啊，有什么特别要注意的事项啊。虽然每次都大同小异，不过就是还是会有不一样的。就像我就说了嘛，就是这个月来，就是 Lakeside 这边这个赛车场曾经因为大雨，然后整个被淹掉过一次，所以你可以看说这 pit 区 pit 都是土，对，所以事实上赛道他们当然是一定是有特别清理过啊，可是我相信可能还是多多少少会有一些，所以他今天在 induction 的时候应该会特别在提，然后特别告诉大家说要注意这样子，所以对 induction 还是非常重要的。那我们就准备一下，然后就去做车检。那现在就是在车检，那车检同时啊，还会就检查装备，就是手套、车靴，你要看有没有破手，然后就是太严重的话会不能上台，然后就会帮你贴大灯啊。A bit lower? Yeah. Yeah. Sounds good. Hey mate, how are you? Good, good. That's all right. I would have seen you sailed in the fucking Ready for a good day? 好了，现在车检也结束了，然后司机也都在就现在要做的就是包暖开包啊，然后检查胎压这些最基本的。OK 啦，那暖胎包也包好了，然后大概要等半小时以后，然后再来确认胎压，然后确认这样。That means the session has to be stopped. So what we ask you to do is slow down, no overtaking under the red, cruise around, exit off the circuit at the top of Eastern Loop there, come back into pit lane and we'll check to make sure everything's right. As soon as it's clear, we'll send you back out.
啊，就差不多收的差不多了，就一个人嘛，所以稍微慢了一点，不过还行啊。就一张桌子、2个椅子、工具箱，这些也没的。对，唉，那反正今天赛道日算是顺利结束了。对，怎么说顺利呢？是上次我第一次骑6啊，然后大概秒数是做1分13秒6还吧，5还6吧，然后比我之前骑 CBR250大概快了2秒。不过那时候看 AIN 的数据啊，就是转速基本上都没用完，然后弯速甚至都还比我骑250慢，所以单纯靠直线快了。对，然后所以这次给自己的目标是说要把转速用到完，然后再同时也要 push 自己的秒数，然后对，所以今天第1节、第2节的时候就是重新测试那个档位，然后有几圈甚至用1档去进1号弯，对，然后转速会over，可是就是也是不一样的体验呐，就是因为600cc 嘛，所以它1档实际上也很，1档是真的很有力，然后可是而且速度也还蛮快的，所以当下一开始有点被局限住，想说1档好像就够用了，只是会稍微超转一点，然后后来试着把那个档位往上换一个，就让2档进去的时候，也许转速运用的不太一样，可是也还蛮好骑的。然后之后再拿 AIN 的数据去比较，发现说，大概可以知道什么档位骑哪个弯比较适合，然后就这样重新组合了一下。然后在前2节的测试之后，我第3节就把自己的秒数从1分13中推到1分11尾这样子。对，而且上一次的1分13中，就1个月前的1分13中是只有我记得好像是1圈还2圈而已，就整天下来只有1圈还2圈而已。然后其他平均都是在1分15秒左右。对，所以我也不知道是这样1分13秒怎么骑出来的，就很神奇，突然2圈还1圈，突然1分13秒。然后回家当然是有看 AIN 啊，然后有看自己的影片嘛，拍的车上的画面、影片，然后有稍微找一下自己的问题点。那今天就是还不错的地方是在说，我在骑1分11秒中11秒尾的那一节，事实上大概有3、4圈还4、5圈是维持在这个均数的，就是1分11秒6、7，然后6、7、6、8、70、80这样子。所以就是等于是真的有 push 自己到那个秒数，然后也是可以算是稳定的骑在那个秒数。当然就是很快就体力不支，然后没办法 hold 住了。可是对，就是还算是有完成自己的目标这样。对，那所以就今天骑得还蛮开心的，只是就是左手还是有点会麻，就是已经在看整脊师跟物理治疗了，可是好像没办法马上好。就是我在骑到每一节骑到快尾巴的时候手会麻，或者说骑到下午人累的时候，就是开始手会整个会麻到不太能抓 clutch。然后当然啦，就是有快排帮助很多啊，就至少就是少做一些动作，然后退档的时候，现在换省力的时候也好一点点。可是终究还是会有影响，就是做动作的时候手会没办法弯折这样子，然后右手这边开刀，这10年的就是油门吹起来，就是吹的都还是很笨，就是很别扭，就是没办法像以前那么顺利的转油门。当然就是在250上面，我是改了快油，然后而且它也很省力，所以就是可以减少这个问题。那600这个我还没改，我也还在斟酌，说我需不需要改，因为目前事实上车都很够用，然后人不行。对，那到底可是这人不行就是像这种伤的不行，还是说没干骑这样子？所以就是我个人目前觉得说自己还有很大的进步空间，就车不改的话，也有很大的进步空间。所以我是比较倾向于说继续用这样的车况继续骑，就是维持在这个车况，就不要去改，要不然事实上
总帮也有了，油管也有了，然后还有也有的没的东西都这样都买了，然后只是就还没要装，然后再等自己先给自己一个目标吧，大概1分10秒之后再来去想去动刹车，因为我觉得原厂的虽然用起来刹得很吃力，可是实际上够刹。对，我也不知道我另外一个朋友一样跟我骑个车，然后他一直在喊说原厂刹车不行，我不知道是在就是有什么，这是真的不行吗？就是他也换了来链了，换了油管了，然后那时候就说原厂总装不够用，对，然后对，那我自己用起来是觉得还行啊，吃力一点，可是还够啊，就是可以依然还可以继续 push 秒数，那所以就是反正现在目标暂时是定1分10秒，然后我现在有个朋友他是骑好像1分06还07吧，我希望今年能够追上他，然后可以就是试着去捅他屁股，对，所以今天很开心完成了一天赛道日，然后大家今天来的4个人，大家都很平安，然后其他认识的朋友也也都蛮平安的，对，所以今天就告一段落，然后接下来就要开快1个小时回家，然后晚一点还要工作，对，今天等下还有工作要做，所以最后2节跑去蓝组瞎混了一下，对。算是继续骑当运动啊，然后不要 push 自己秒数，就让自己先骑顺。所以我觉得这个事实上也蛮重要，就是 push 秒数是归 push 秒数，就是可以让自己骑顺畅，也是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就是像我早上第1节、第2节，事实上有在用力骑，可是才骑15秒，1分15秒。然后可是下午的时候，事实上我轻松的骑，然后骑得很顺，就14秒、13秒。我觉得事实上这个练习，我觉得还不错，蛮好玩的。对。那好，那今天就这样子，谢谢。